宣读台湾民政府的主张及立场。一、台湾民政府的主张是依据国际法理，让台湾地位正常化。日本天皇保有台湾所有权，美国总统握有台湾占领权，美国总统有责任循万国公法实现台湾地位正常化。二、台湾民政府的主张是遵守国际法，包含万国公法、国际战争法、旧金山和平条约。三、台湾民政府的立场是不使用暴力或武力，促使各种方法使流亡中华民国，结束在台湾的占领。四、台湾民政府的立场是对中国殖民政权流亡中华民国政府推动的事务不合作也不配合。全体请坐下。这堂课由温承志讲师讲课，请大家鼓掌欢迎。各位同心学员、晚上好，阿曼大家好、这节课叫做台湾法律，法律台湾。什么叫做台湾法律？各位在手中拿有两本讲义，对吧？青色加粉红色的这两本讲义呢，只不过是一本，来借我看一下，只不过新台湾论其中一两个章节而已。这里面很多很多的内容要交代各位回去好好把它读熟，非常重要。为什么江叔今天讲在这里？因为江叔这本书读较侪遍，所以徛伫遮，就是安尼。今仔日嘞，等于讲江叔伫读新台湾论甲伊这部分来讲，有较侪心得，甲啥，甲每一个学员做演讲式的分享，安尼，吼，安尼有了解吼。所以呐，望各位新台湾论读熟，另一你嘛用个伫遮上课，还知吼 ？OK 吼。但话你，咱了解内容了后，什么叫做台湾民政府？今日各位，你今日坐伫遮，是咪要了解什么叫做台湾民政府？重点来啊，请你写起来。台湾民政府根据什么成立的？每一个组织，包括政府，伊成立有一个根据，什么根据？法源。吼、譬如讲财团法人啥，甚至讲。美国政府，美国政府伊成立根据啥？美国宪法。美国政府内底有啥？有立法的机关，有司法的机关，包括啥？行政的机关。伊相关的国家的法人是啥？国家法人，有听过无？毋捌听过对无？国家代表伫法律上，国家的代表人。迄个人是啥？美国总统。日本，全日本来讲，代表这个国家的代表人物，就是国家法人以上，是啥？日本首相，还是日本天皇？日本天皇。日本甲美国两个体制上无同。足明显诶，因为美国呐，民主诶国家，伊国家诶法人呐，美国诶总统是由人民所选出来，代表国家诶法人叫啥？美国总统。但是日本无共哦，日本是有皇帝诶国家，所以皇帝一个人无法度管较大诶国家，伊要交代皇上管理诶权限要交上。授权，授权哦！伫战争前叫啥？帝国政府。战争了后无同啊，因为战败，日本天皇投降。管理国家大政，根据《旧金山和平条约》第一条的笔款，天皇未对国家大事未用讲话啊，去用限制。但是有对伊的所有权做处分无？无。所以呐。伊甲管理国家的大事，交上
交由由人民所组成的政府，迄、那个政府是啥？大家你拢熟捌，安倍晋三有无？伊即马所带领的日本政府，就是由人民所组成的政府。甲第一次世界大战战争前，的帝国政府有共款无？体制无共，迄种啥？政体、政体无共，但是国体有变无？国体无变。台湾的政体有变无？台湾政体有变。国体有变无？无变。但江苏啊，家己做说明。台湾民政府的由来，伊是根据战争法，请你写起来。战争法，你无早背掉，来，加有。大哥，麻烦一定要写起来。吼、哦，今仔你来上课意义就是啥？人甲你问，哎、欸，大哥，你有来上课嘛？吼、哦，啊，你来上课，你甲你请教一下，台湾民政府是基于啥物成立的？我，我有听过，但是是啥？迄、那个名记袂起来。啊，你啊写多啊啥？照你写写起来，过教练哦，根据战争法、战争法、战争啊，小怕嘛吼、哦，根据战争法、战争嘛爱发咯，爱照战争法内底内容，战争免乌白跑、哦。战争是啥？政府甲政府之间、国家政府甲政府之间产生的战斗的行为，甲人民有关系无？人民是无辜的。所以战争法内底，大家真趣味的一点出发点哪会记得？战争是国家甲国家之间，政府甲政府的战争。所以战赢的一方，伊呐伊对呐，甲战败呐，实施啥军事占领？为啥会当军事占领？因为伫战争法内底，透过武力征服对方。这时阵，依照战争法会当啊实施军事占领，就是用军事武力的方式控制迄个所在。原来管理战败迄方的政府瓦解去啊，消灭去啊。啊，这时阵要安怎？战败所在无政府啊。这时阵占领方的军事政府会当直接去战败的所在直接管理无？会用诶无？语言会通无？会通无？各位你想看卖，酒客客，大家把酒客客，我要大家第问问题，眼睛闭起来，眼睛闭起来，不要偷看哦，大家眼睛闭起来，眼睛要起来，大哥，目睭要客客，我要问问题啊，为什么要求各位目睭要客客？台湾人有一个歹习惯。别人压手看较济，我叫啥？压香对拜，我嘛要压手。安尼我唔知影你的想法。好，目睭开开，眼睛闭起来。我在问问题，你只要举手就好，不要讲话。哦，配合一下。第二次世界大战，第二次世界大战。哎、欸，我讲听得懂吗？眼睛要闭起来。有齁。眼睛闭起来，用耳朵听就好了。第二次世界大战，第二次世界大战，是对一个国家开飞龙机来轰炸台湾，是美国的请压手，日本的请压手，唔知影的请压手，对一个。来，我搁问一届，每一个人拢爱压手，你无压，我唔知影你咧想啥。哦，你拿我才知影，等下讲课讲重点，我才较好引导。来，我再问一次，第二次世界大战对一个国家开飞龙机来炸台湾，我问一次吼、哦，日本的压手，美国的压手，好、哦，请放来。各位大部分拢知影，为什么美国来？炸台湾，大家拢有想过嘛吼？过去人咱的顶一辈会讲啥？米二九，哦，米二九对一个国家的飞机，美国嘛，所以叫做米二九，
B-29 轰炸机，美国，吃美的美，日本话确实是真正是啥，写美，美国的美。哦，美国为什么来轰炸台湾？因为台湾是谁的土地？谁的土地？日本，讲一半，安尼甲讲着一半尔。正港是啥？日本天皇的土地。哦，等下各位做说明，为啥是日本天皇的土地？为啥？咱取得土地包括房屋，一定有啥？有一个所有权证，对不？但是这个所有权证，每一个人你拢有嘛？迄是啥个？咱即马家己住的厝，咱使用的土地，咱才有所有权证。好，问题来啊！大家目睭搁开开，我要甲你问一下，眼睛再闭起来。哦，大哥，眼睛闭起来。哦，外口流行一句话，哦，尤其是 ROC 这个日本政府所举办的活动，每一年甚至几年时常拢出现的，我相信大家拢做熟悉的。哦，选举，咱来讲啦，选举的口号。哦，咱拢会听到一句话：台湾是台湾人的台湾，台湾是台湾人的台湾。对的，请举手；不对的，请举手；不知道的，请举手。好，请放下。大哥，你还是没有表达意见，我还是不知道你在想什么。哦，我知道这个大哥什么，他从德国来的嘛，法学家。但是麻烦你还是要表达一下，好吗？哦，这样我才知道你的想法。哦，来，我再问一下，台湾是台湾人的台湾，对的请举手，不对的请举手，不知道的请举手，不知道还是知道？大哥，不要让我整个晚上都在关心你啊！因为什么？你来上课，讲师还是什么？还是要了解你的想法哦，因为你读法学是。方面的研究，但是啊，你就你的见解，你所了解的举措没有关系。为什么？在这边举措会不会像国民党一样，你举措等一下消失？不会。为什么？因为我们大家什么在研究，一起研究，一起了解。讲师只是就什么新台湾的部分分享给大家，根据国际的法理，万国公法、国际战争法、旧金山和平条约，很清楚的告诉大家。尤其我们读法的一定根据什么法源，对不对？就是这个地方。好，那第二个问题一样，请大家闭上眼睛。为什么要闭上眼睛？不要受左右的影响。为什么不要讲话？我们讲的在举手前讲的话会不会影响别人的思考？会，所以保持沉默，你只要举手表达你的意见就好。哦，我再问一下，国宾饭店是住在国宾饭店的人的，对的请举手，错的请举手。好，请放下。OK， 好，那没有举手的话，我不知道为什么。哦，没有关系。最主要的一点，国宾饭店当然不是住在国宾饭店的人的，重点在哪里？每个人都是游客，饭店是谁的？饭店所有权状所有人的，住进去的游客是不是主人？当然不是啊。好，台湾是不是台湾人的台湾？当然不是 ，No。大家问问自己，你拿得出整个台湾的所有权状吗？拿不拿得出来？就算是现在所谓的中华民国，他也拿不出来。简单，我让大家看一下哦。来，我们看到
下关条约就是日清讲和条约。我们看到条约前面有甲方乙方两造哦，又就是两边要割让的甲方是谁？来念一下，一起念。大清帝国谁？大皇帝陛下。跟谁？大日本帝国大皇帝陛下。谁跟谁签？谁跟谁签？我们以前读过的书，教科书上写的是什么？清朝跟日本打仗，清朝打败了，清朝把台湾澎湖割让给日本。读书读这样的请举手。对啊，哦，请放下，就是这样子。这只有什么讲到一半的而已，哦，就要让所有权状，哎，那间厝上的，阮的丢一半，阮的上，那栋厝是阿公买的，是不是登记上的名？登记我还是登记阿公的名？阿公的名，对吧？所以所有权证，咱一定啥，一定去找到代表那个人的啥名，哦，那所以咱看到清帝国。上做代表，清帝国是啥？有皇帝国家对无？伊是上做代表，皇帝啊，有写慈禧太后无？还是写李鸿章？还是写梁启超？拢唔是嘛？写上皇帝。在日本帝国上做代表，皇帝，皇帝啥？日本天皇。哦，所以啥？皇帝甲皇帝签。为什么签呢？片面未来三星啥？两国之间三星纷争。为啥战争？就是国家政府之间有误会，在争。啥物问题？朝鲜半岛的问题。所以两国在战争。战后上阵呀，日本代表是啥？日本天皇上阵败。清帝国皇帝战败，所以战败一定要先赔。啊，赔要伊赔无够要安怎？钱无够啊！大部分钱拢开去对庆祝慈禧太后生日，所以伊的北洋军舰拢派去啊，生鲜无啊多修理，军舰面顶阁披清兵的内衫裤，披个大炮面顶。日本帝国的军官，敢去甲洗一遍，看看就知影讲啊，这国家会战败。啊，兵哥甲家己的内衫披在大炮面顶，东乡平八郎，伊去军港看看了后，这段影片伫 NHK 年度大戏叫做《板上之云》有一部，东乡平八郎就是炸掉万国公法。去尊顶，交予清帝国一个海军，等于是领导人，伊个送予伊。为啥送万国公法好看？好了解世界，也是啥以国际法、国际公法为主，毋是拳头要大就用个遵守。自当时开始咧，伫1830年拿破仑席卷欧洲了后，即种。打赢占到就是伊的，那叫啥？并吞，成为过去的历史。世界各国为着避免战争，所以用啥物保护家己？万国公法。所以万国公法等于是全世界法律上悬，甚至是宪法拢爱遵守的一个基本的法源，就是啥？万国公法。万国公法就是大家所了解。国际法，万国公法伊根据的来源的是啥物？自然法则、自然法。自然法，比如讲一寡自然现象，生老病死、日出日落、宇宙循环，能不能改变？我都改变无，我都改变无，我都改变。土石流我都改变无，讲我比土石流叫停止就停无，我都。那就跟上帝才有辦法做，無其他辦法，我們是不是天公伯了？一比的就頂大，不再留了，不可能的事情。
所以啦，资源化相关，经济资源的发展演变落来啦，世界各国啊共同遵守就是万国公法。万国公法内底包括啥？国际法、国际战争法。战争法的内容，各位你写去写起来，海牙公约、日内瓦公约、红十字总会章程有关战争的部分，还有美国海军战争手册、野战手册 FM 哦 Dash 二七哦，也贵啊本嘛哦，来对其中一个。所以战争法是咪规本的？无伊拍算很多，但伊有做规本的无？无，所以这些基本的部分，这就是啥战争法的内容。那什么美国法院有关于战争案件的判例，判例这个是很重要判例。每一个法官伊咧判案的时阵，是咪啦？爱根据判例，看人以前安怎判，判完了啦，根据这判例去啥参考，啊，衍生出判决出来。所以这美国很重视什么判例、判例啊，对吧？是不是呢，大哥？我是咪根据判例，对吧？对吧？好 ，OK， 好。来，我们看一下吼，大清帝国甲大日本帝国，伊甲这的时阵第二条条款内底，哦，这是网络，这是伫因的外交部内底发文吼，这是写中文。其实咱咧看条约的时阵是上好是啥？看英语版的吼。马关条约、下关条约，伊的原文。有英文版，有汉文版的是这個，还有啥日文版？下关条约、马关条约正确的名称，你会记得？条约伊的名称是以签约的所在为命名的标准，像第一次世界大战战后的签啥和平条约，伫对签法国的巴黎，叫啥？巴黎和平条约叫做巴黎合约。第二次世界大战伫对呛美国的旧金山，所以叫啥？旧金山和平条约。咱即目前台湾目前各个有关大学甚至学校上大的一个盲点，无人咧研究旧金山和平条约。为虾米？因为旧金山和平条约是目前流亡的中华民国，他的罩门所在。所以现在台面上敢讲哦，唔敢讲。伊敢讲啦，开罗宣言。开罗宣言哦，主张是政治主张，国际方面、国际上制约还是以国际条约为主。自然法则、万国公法、国际战争法，根据这些法则签订国际条约。国际条约刚刚讲的下关条约、巴黎合约、旧金山和平条约，这都是国际的条约。这些国际条约包括万国公法、自然法则、世界各国的宪法，通通都要遵守。让我听懂哦，法律位阶、自然法、万国公法、国际战争法，根据自然法则、国际战争法、万国公法签订国际条约。那国际条约上面这些这三层世界各国宪法都要遵守。旧金山和平条约什么时候签订？在1951年的9月8号在美国旧金山签订和平条约。有几个国家？当时全世界有51个国家，现在有几个国家？194个国家。第二次世界大战之后，全世界只有51个国家，那由48个国家的国会通过，由48个国家代表到旧金山的地方签订和平条约，叫做旧金山和平条约 （San Francisco Peace Treaty）。旧金山有人翻作什么？三藩市。哦，旧金山和平条约。哦。48个国家里面，为什么51个只有48个？因为有3个国家没有去。第一个，印度，为什么？因为印度他处处要讨好中国，
他觉得开罗宣言的政治主张很好，就是主张把台湾澎湖还给中国，结果没有用，处处讨好中国没有用，没有用，因为印度跟中国打了边境战争，那最近这几年相信也是持续，只是台面上新闻我们台湾都报一些没有用的东西，没有用的新闻，不是报车祸、家庭吵架。各位，最近有发生大事情你知道吗？朝鲜半岛有事情了呢。哦，来，这第二条 B 款里面，哦，这待会再跟你讲哈。来这边看一下，有没有看到这个新闻？哦，这是那个八月三号，俄罗斯卫星通讯社华盛顿八月三号的电报哈。美国国务院发表声明称，朝鲜境内的美国公民应在九月一号前离开朝鲜。看到上面，好，看到简报上面有秀出来吧？好，来看一下。看到这里，俄罗斯卫星通讯社八月三号，那我电，美国国务院发表声明，朝鲜境内美国公民应于九月一日前离开朝鲜，因严重逮捕跟长期拘禁的风险，九月一号起禁止美国公民前往朝鲜。哦，这个原因是什么？美国公民的护照在前往朝鲜或经过该国转中转，就是途中转到别国家，已不再有效，禁令的时效暂定为一年，有可能延长或者是缩短。只有谁？记者跟人道组织工作人员可以行动，还有什么有利于美国国家安全的情况的人可以例外。因为有一个大学生叫什么奥托瓦瓦尔比尔死后开始执行，因为这个大学生被长期关押在朝鲜之后，在昏迷状态下被送回美国的加州。为什么被关押？因为他企图偷窃一张朝鲜的政治宣传画，并且呢，想要把他带出平壤，就是朝鲜的首都平壤，被判处15年的监禁。那瓦姆比尔在返回美国几天后就过世了。各位，美国重不重视一个学生？他只是要把政治宣传品带回去，从平壤带回去而已，就被关起来，而且回到美国没多久就死了。有没有原因？人会不会无缘无故就死了？什么原因？情况最严重，叫人打到内伤啊，带伤啊，内伤，人讲啊，气死严无伤对不？气死，被人家打了淤血内伤，验不出来。哦，所以这部分来讲，美国重视，所以呢，国务院已经讲啊，九月一号开始要离开那个，之前就要离开了哈。朝鲜开始有动作出来哦。还有一些时事新闻，待会再跟大家来做分享哈。好，过来。清帝国永久牛都的部分吼，伊这所在要看，永远让给日本，有没有看到？有写啥？永远让给，会当摕回来无？会当摕无？阿公迄代因为债务的关系，甲厝甲土地袂予人，请问传落来爸爸这代，甚至甲我，会用去甲对方甲物件讨回来无？土地会用去讨回来无？因为
甲战赢，拳头要较大，就会用甲摕转来，会用的无？袂当的。所有权、所有权证、转让啊、让渡啊，白纸黑字写甲足清楚啊，会用共摕无？袂用共摕。哦，过来更加补充一个原因，因为日本天皇伫得到台湾甲平湖了后，伫1945年。四月初一，实施啥？日本帝国的宪法已经实施伫台湾啊。伫即个日据之前，伫1937年4月1号，透过万国公法的 SOP 流程，予台湾平湖的人会啥？会当讲日本话，会晓写日文，会当听有，甚至啥？遵守日本帝国的法律，甲遵守啥宪法。所以经过遐侪年了后，伫1945年4月7日，日本天皇啦颁布诏书，真欢喜，伊讲，我发现台湾每一个人真好，啊啥？意思伊个意思讲，我真欢喜，甲日本帝国的宪法实施伫遮，予每一个伫台湾平和岛屿上面顶个每一个人，变作我的一部分，像我的心肝。同款，等于讲，原来住伫日本，甲住伫台湾，当时啥是民地的关系，殖民地，因为清帝国体内，这面顶的人有经过教育无？有经过教化无？阿伯，所以当时摕到的状况嘛非常复杂，因为清帝国迄时阵摕到的，日本天皇为清帝国啊摕到的时阵，台湾中央山脉以西。有6个屯垦区，这部分是啥？清帝国的殖民地。但是中央山脉以东嘞，像诶，像诶，高山，住伫山顶诶，高山，他们的原有的地方，清帝国有法度入去无？无法度入去啊！咱就知影伊要入去啦，无法度进无？无法度进啊！高山，伊基本上迄个所在，只要有人侵入，即粒头会搁伫底无，落落来，败几败。所以清帝国迄时阵无法度控制，所以中央山脉以东一直拢啊无法度入去。但是清帝国伫下关条约时阵，全部台湾全岛挂平湖，全部呐挂让予日本天皇，等于讲呐。台湾还未解决的这个问题，烂摊子交谁处理？日本天皇处理。哦，所以伫1895年4月17日，哦签订的下关条约 （Shimonoseki Treaty）， 大家想到 Shimonoseki 是中文还是日本？日本 Shimonoseki 是伫对？咱看到日本的地图，有一个所在叫什么名？马关 ？No， 下关。下关这个所在签订的条约，所以叫做下关条约。哦 ，Shimonoseki Treaty，Treaty of Shimonoseki， 像 San Francisco Peace Treaty 就是旧金山和平条约。还知吼 ？OK。哦，迄翻译个名无共，但是呾国际，咱是也是阁登去啥英文的全名 Shimonoseki Treaty。哦，咱讲这条约名，英文是最好的标准啊，世界各国语言拢通。但是你变做中文就无共啊，有人讲下关，有人讲马关，啊，这两个唔爱相争，拍来拍去。哦，马关对啊，啊你下关唔对，啊下关对，马关唔对，唔免吵。咱回到英文标准 Shimonoseki Treaty， 还知吼 ？OK， 为啥？国际条约还是以英文版为主，原因就是伫遮，因为每一个人语言无同，会产生误会，所以以英文版为主，吼。好，哎，伊这第一部分会记得哦。伊这个所在咧讲对，伫讲辽东半岛，奉天天。辽东半岛迄个所在是虾米性质？万国公法内底有
重要的两个原则，请你来给它写下来。神圣不可分割的领土不可以割让，神圣未当分割的领土未当割让。什么圣洁的土地当割让？拓殖地、殖民地可以割让。像一个人主言话来讲，神圣不可分割的领土是啥物？咱的心脏、咱的细胞、咱的腰子、咱的胃肠啊，无代无一个人割人无？如果不是自己的意愿，可不可以割给人家？心脏可不可以？不行啊！内脏，这个就是神圣不可分割的领土。殖民地是什么？像咱今日暗时食的面，咱会用个加底一碗无？两碗嘛，底边边放伫倒啊，咱食一碗，啊加出来一碗，我讲小叔出啊，叔啊，一碗会用个牛肉汤无？会用个无？会无？会啊！这就是殖民地、拓殖地的概念，来听有吼？啊，这面你食咧腹肚内底，提出来无？这就是台湾由殖民地变成神圣不可分割的领土，就是这碗面吃落去啊，营养吸收变咱身躯的一部分啊。这是台湾从殖民地透过万国公法的 SOP 皇民化，变成神圣不可分割的领土，这个过程就像安尼，面吃咧腹肚的吸收啊。拿得出来吗？这拄啊好套用，这科技班的大家做说明哦。中国的解放军空军的上校叫做戴旭，在2012年的时阵有发表演说，后来叫啥去中国高层甲编起来，因为啥讲足侪事实，每一个人拢知，全世界拢了解。伊讲哦，美国甲中国借足侪钱的。所以有一次美国的副总统在北京大学演讲，北京大学的学生就问那个副总统，副总统先生，你们国家跟我们国家借那么多钱会不会还啊？什么事要还？戴旭有说，他想想不对的，说的答案学生那时候也没还扣啊，后来想想不对，那副总统怎么回答？借的钱啊，不用担心，就像我肚子里面的一块肉那么样的安全。各位，美国会行吗？会不会还钱？像我肚子里面的一块肉一样安全，会不会还？吃下去，在肚子，放出来变啥？米田共。跟原来的地方有一样吗？不一样。美国的过去有足侪记录，你不妨你听看卖吼。美国伫阿未建国之前，伊向哪向伊的宗主国，向伊的母国英国借足侪钱的，借借的后来借一个原因，茶叶税、地效的税金、战争，华盛顿领导嘛打独立战争，像呀像呀，美国啊。建国成功嘛？哦，1776年7月4日，所以美国的建国纪念日、独立建国日就是7月4日，记得哦，要记得哦。哦，像菲律宾的国庆什么时候？7月4日。哦 ，OK， 先刷下起来哈、哦。因为独立战争打赢了后，伊欠英国的这条旧款的校目有行无？没有还，这年就免还啊。后来，美国国家向借钱，甲荷兰借钱，渐渐的同款无还。后来1898年之前，美国向谁借钱？西班牙，向西班牙借钱，打了一场美西战争，像这年，美国。西班牙有这样无？战败啊！伊嘛去用创空啊！无代无志，一台美国的军船伫西班牙的迄个港湾内底，无代无志沉的。美国要追究啊！谁打的？查袂出来，战。
哦，来有行哦，无行。西班牙还把他的殖民地让出来，菲律宾、关岛、古巴，还有哪里？波多黎各。菲律宾独立，古巴独立，这样起来共产党。所以美国就后悔，古巴独立之后竟然是共产党执政。波多黎各哎，现在变成美国国会的心中，包括头脑里面永远的痛。为什么？波多黎各现在有建国吗？有没有建国？有没有独立？没有啊。会不会变51州？也不会啊。各位，请你写下来，美国国会在第二次世界大战之后，已经三读通过不再增加海外领土，所以波多黎各会不会变成美国的51州？会还是不会？不会。台湾关系法也是一样，台湾关系法是美国国会在1979年的4月份，用美国历史上最快的速度通过的法案，三读通过。台湾关系法会不会废除？不会，请你要记得，台湾关系法不会废除。这个重点，请你要记住哦。哦，它是接续什么？中美共同防御条约，因为美利坚合众国跟流亡来台湾台北市的所谓的中华民国，它在1978年的12月31号，由美国总统吉米卡特宣布断交。那怎么办呢？原来中美共同防御条约怎么办？就延续到1980年。那中间那个空窗期，1月1号，1979年1月1号，美国跟谁建交？中华人民共和国建交。所以一个中国是谁？中华人民共和国。因为在1972年的时候，联合国有一个决议文，各位你还记得吗？2758号决议文，决议把联合国主要会员国那个席次上面只有写英文，请你记得，台面上包括新闻他在讲中华民国解台湾什么什么什么之类的，请你要记得，那都是骗。联合国的席次上只有写英文，写什么 China， 什么意思？China， 也就是中国 China， 它其实要翻作什么？支那 China 这个席次的代表权是谁？中华人民共和国。那原先坐在上面是谁？蒋介石代表。所以2758号决议文上面写的英文是枪开线。哦，那简报里面有，因为可能时间关系，可能也是没有，我没有时间去秀这个，因为大致上跟大家讲。中华民国怎么样被赶出联合国？台湾有没有在联合国入联过？没有。各位，你要记得一个重点：台湾不是中华民国，中华民国也不是台湾。中华民国是流亡政府，台湾是美国军事政府的占领地。根据什么？《旧金山和平条约》。我们看到马关条约、下关条约，哦 ，Simonoseki Treaty，Treaty of Simonoseki， 它上面已经写了奉天的部分，因为它是神圣不可分割领土，奉天是属于清帝国的发起地、发源地，发源地有哪参像清帝国的心中，会用乌人无？当然袂用的。万国公法，神圣不可分割领土不可以割让，所以就算清帝国的皇帝，他授权了李鸿章跟他的第二个儿子李金芳代表来签下关条约，日本天皇授权他的内阁总理大臣伊藤博文跟陆奥忠光一起来参与，代表日本天皇签订下关条约。根据万国公法的准则精神，神圣不可分割的奉天辽东半岛必须割还给清帝国的皇帝。我摕到这块土地，无符合
万国公法，没有符合万国公法，我可以收吗？可不可以收？不能收，因为日本帝国，大日本帝国的宪法的精神跟美国宪法的精神一样，一样遵守什么？万国公法。在1830年了，每一国都要遵守。当然，美国的宪法在万国公法了，就是1830年了后，赶快要遵守。1776过无几年，是咪变1830，拿破仑无去啊嘛？万国公法，大家全世界都要遵守。所以万国公法这本书，各位你请会记得，华盛顿国家基金会，华盛顿的基金会哦，伊甲万国公法交还予国家图书馆，为啥？因为万国公法这本书啊，真趣味哦。华盛顿看甲袂记得，还有国家图书馆，万国公法。哦，这本书在200年了后，由华盛顿的基金会把万国公法这本书还给国家图书馆。你这本书太精彩啊！唔知是袂记害，还是无用加黑的无害，这拢不管。因为啥？华盛顿基金会已经把华盛顿生前看的《万国公法》这一本重要的法典还给国家图书馆了，所以它的重要性可见一斑。华盛顿是美国独立建国的一个发起人。我们要不要称国父？没必要，因为我们不要造神运动，了解哦？唔通种哎，上啊，把它拱得高高的，把它拱高高，会不会摔下来？不要哦，为什么？每个人生而平等，不要去造神，不要去造神哦。哇，蒋公国父谁较大？蒋公啊，国父较大。蒋公国父，国父较小啊。蒋公较大阿公嘛，国父较小嘛，所以国父爱叫阿公啊。啊啦，蒋公爱叫国父叫啥？后生啊，唔通啊，这拢唔是咱应该爱抱持的一个观念，因为咱价值观啊，生而平等，大家互相尊重，一起什么创造正常化的未来，经济上发力来。哦，咱这嘛是啊，刚解到台湾的所有权，像当头先啊，苏怡一开始念的，台民政府的主张以及立场，主张第一句，依据国际法律，和台湾国际地位正常化，日本天皇保有台湾所有权，头壳下底就想。日本天皇保有台湾所有权，凭什么？拳头有较大 ？No， 伫遮。白纸黑字的国际条约，每一国拢爱遵守。不管你拳头要大还是小，讲话较大声、较细声，回家基本面就是爱照条约约束，国际的条约就是约束，爱遵守面顶的条文。哦，所以。虽然奉天割让，但是在1895年迄年，日本天皇透过诏书，甲奉天这个所在挂衔吼，日本哎呐，清帝国的皇帝，因为遵守万国公法。哦，下卡这部分呢，就是重点嘛，甲台湾民政府的名称有关系。吼，哦，我刚刷卡落来者，大家做一看哈，这样。来注意看吼，台湾全岛甲啥所有附属的各个岛属，过来咧平湖列岛哦，伊这写啥经纬度的所在。第三，挂牛土地的范围，所以伫1895年的5月8号下关条约生效，6月2号。下关条约 （Shimonoseki Treaty） 正式做什么产权的交割？伫对，伫基隆外海有一台船叫啥？横滨丸。船顶有两个人，头一个是代表清帝国要挂牛给人的代表，上李鸿章第二个儿子李金芳。另外一个咧是代表接受挂牛的，代表日本天皇的。台湾总督府第一任的总督叫啥名？华山之计。
坐伫船顶伫中岛迄时阵，开始点交台湾岛屿附近拢总有30几粒的岛屿，一粒一粒点交，完成交割这个动作，交割的动作就完成了。哦，啊，南海是无？南海当然嘛是啊。南海这样是，伫1939年的时阵，日本的总督府透过公报 announce 全世界讲，新南群岛的西沙跟南沙合起来叫啥？新南群岛。到对一个所在管高雄州，高雄州就是负责管辖新南群岛，还有哪里？澎湖。哦，所以很有了解吼、哦。OK， 澎湖跟新南群岛是啥？高雄州在管的。哦，所以真重要的所在哈。台湾澎湖列岛，所以咱等下来战争化这部分，美国伫第二次世界大战了后，透过战争的方式，征服啥？美国总统征服谁？日本天皇。所以日本天皇伫1945年的8月15号，接受波茨坦宣言及同盟国的呼吁，他什么？向同盟国投降，其实向谁投降？最主要是向美国总统投降。那主要占领全国为什么是美国？就今天我们聊的，咱看到23条 A 款，哦 ，Japan renounces all right title and claim to Formosa and Petrodollars。Japan 就是战后由人民所成立迄个 Japan， 就是调用民定。第二条 B 款的 Japan， 好、哦，这各位帮我再各位，我还会再讲一次。日本就是现在这个日本政府，不是日本天皇哦，日本天皇没有放弃所有权，所以咱教科书读的日本放弃台湾。好、哦，咱读的缅甸哦，第二条哦，旧金山和平条约中文版，日本放弃台湾澎湖，对啊，唔对，唔对。你要等下英文版 ，Japan renounces all right title and claim to Formosa and Petrodollars。日本政府放弃对台湾的权利跟宣有权，迄是啥？管辖权，管这片土地迄个权利，去予阵营的，在同盟国哦，51个国家根据条约，把日本政府成立之后，战后成立这个日本政府，他本来要管台湾澎湖这个权利，把它收起来，交给谁？主要的占领全国23条 A 款，美国。那我了解哦，所以美国总统握有台湾占领权，意义就是根据古金山和平条约。所以台湾民政府的主张，依据国际法理，让台湾国际地位正常化，让台湾国际地位正常化，这是每一个当然跟啥台湾民政府要追求，而且必须要达到的目标是什么？让台湾国际地位正常化。为什么想正常化？请问各位，台湾现在有正常吗？有正常吗？无正常呢。咱摕一个证件，坐飞行机去国外，是过去有发生问题无？有发生问题哦，真多。等一下江叔放互你看，刚要入去联合国总部，刚要买一个马克杯，就去用调来调去。啊，去每一个所在，连你迄个啊，去印尼，啊，你护照内底搁爱藏美金，海关才要互你落地签。有听过无？有啊。我两个朋友伫去年，伊要去印尼，要去做事。伫车顶，我想开一个车，公司车，先刷再引去。伫车顶来讲讲诶。我们等一下讲好，等一下印尼下飞机之后，他面谈嘛，我们说我们来观光，哦，那里面夹美金，夹10块钱美金夹在里面，等一下出海关可以给海关，我们这样比较好出关。实际上啦，要去遐做事，做偌久？2年。为啥护照内底啊藏美金？咱想看卖，全世界每一个国家，有哪个国家的国民、公民也好？一个护照里面还要夹美金，这么卑微的事情，有没有正常？有正常吗？无正常啊。
加封面来讲啊，中华民国，那是咪咱的，是咪咱的证件，是啊，唔是？是还不是？唔是啊。咱就知影是流亡政府啊。流亡政府的定义是什么？他是因为政治因素，不得已必须离开他的祖国，哪里？中国，逃亡到哪里？日本天皇保有所有权的台湾，首都在哪里？台北市。所以就是哪 ？Chinese Taipei， 名哪来 ？Chinese exiled government in Taipei， 中华民国流亡政府在台北市。应该在高雄吗 ？Chinese 高雄。Chinese 南投 ，Chinese 台中，可不可以？可以还是不可以？不行，流亡政府必须流亡在首都。像第二次世界大战，波兰、法国跟比利时流亡在哪里？英国的伦敦。所以有三个政府，咱基本上了解：波兰、伦敦 ，British London 的比利时伦敦，还有哪里 ？French London。法国伦敦，亚洲有无？韩国的流亡在哪里？上海 ，Korea Shanghai。中华民国首都在哪里？南京。中华人民共和国首都在哪里？北京。哦，所以大家要了解讲，中华民国为什么不正常？他为什么是流亡政府？因为他离开了南京。所以它不是正常的国家，叫做流亡政府。像西藏，它离开了拉萨，逃难到哪里？印度的达兰萨拉。达兰萨拉是美国帮西藏流亡政府选定的一个国家，印度的一个地方。达兰萨拉可不可以换地方？哦，达兰萨拉住腻了，我住新德里，还是住德里，还是干脆移到斯里兰卡？可不可以？不行，流亡政府流亡的地点不能扩大，也不能改地点。举个简单的例子来讲 ，ROC 举办过五都的选举，大家想看麦，为南部看起来，高雄县甲高雄市合起来叫啥？大高雄市，台南县跟台南市合起来叫啥？大台南市，台中。哦，台中县跟台中市合起来叫什么？大台中市。好，看到北边有趣的哦，新北市它之前叫什么名字？台北县，升格。好，台北市跟新北市有没有合起来？有没有？有没有？台北市跟新北市合起来叫做大新北市，可不可以？可不可以？不行，为什么？流亡政府不得就地合法之外，它的范围不可以长大。各位想想看，我们的内脏有个癌细胞，它在那边乖乖的待着，没有事，对不对？它是好的，但是它扩散了，那叫什么？恶化。流亡政府可不可以恶化？台北市。不够大，所以跟台北县合并变大台北市。改天想到我跟宜兰县、跟桃园市，哦，桃园市现在升格了嘛？哦，升格，郑文灿升格啊、哦。桃园县、桃园整个合起来叫桃园市，哦，大新北市再跟桃园市跟新宜兰合起来叫大宜兰桃园市，啊，越来越大，越来越大。到时候呢，归台湾拢变流亡政府的，可不可以？不行。台湾省政府可不可以废掉？可不可以？没用的哦，因为战争之后，好，咱回到那个时间点，在1945年8月15号，日本天皇是不是宣布投降？投降之后，9月2号，在日本的东京湾密苏里舰上面，麦克阿瑟举办了一个受降典礼，派谁去？崇光葵签了什么降服文书，也就是投降书。签订之后，当天9月2号，
由麦克阿瑟发布一般命令第一号，指定谁？指定蒋介石占领哪里？中国战区，从东北哈、哦、东北下来，中国的战区包括哪里？越南。那太平洋战区是哪里？隔着台湾海峡，这边是哪里？台湾跟澎湖。所以要记得，台湾澎湖是什么战区？太平洋战区。中国跟越南呢？中国战区。哦，这你要记得哦。哦，所以光复节那个神话，等一下就告诉大家有问题哦。哦，台湾澎湖列岛套来这里，台湾澎湖列岛美国民政府，台湾澎湖列岛代表占领区的范围。美国民政府为什么是美国民政府？不是英国民政府，也不是苏联民政府，也不是法国民政府，为什么是美国民政府？为什么？因为美国是主要的占领全国，不是战胜国。战胜国好几个国家，我讲了哦，苏联是不是？是。美国是不是？是。英国是不是？是。所以美国民政府，好，所以记得根据旧金山和平条约战争法的基础上成立台湾民政府，好，依据战争法，这是最主要的。那确立了台湾的国际地位是什么条约？旧金山和平条约。好 ，OK， 好，看清楚，澎湖列岛在这里哈。台湾民政府的官网，来，我问一下，在座各位会上网的，请举手，眼睛闭起来，因为这个有关于各位的权益。目睭开开，我问各位，头前的大哥，稍等一下，来，我问一下吼，会上网的请举手。OK， 好，请放下，不会的请举手，加油，加油 ，OK， 哦，啊，咱会记吼。上网你在这里，你要不要找这个网站， 你的手机或者是你的桌上型电脑，你导到这个网站，来看这里有一个网站在这里，你按搜寻就好。来，这个网站没看过的请举手，看过的请举手，大部分都是班，你在这里打上打个字你就找到了。来，跟着我的动作，你现在手机也可以操作，但是记得要关静音。台湾民政府有了，来这里搜寻之后以下就有了。第一个点进去，这个维基百科，各位，这是现在的政治台湾，因为他害怕法理台湾抢走他的政权，所以呢，这个维基百科里面的内容你看过就好，因为很多很好笑的内容。哦，什么叫做编的？这就正刚用编的啦，维基百科。这点上来看到，就是我们官网的部分。那我们看到最上面上顶头只首页，首页的介绍在，再来啥主张跟立场，来，然后接下来，哦，这边，来，做位念一届，做位念一届吼，来，台湾民政府的主张，来第一，依据国际法律，让台湾国际地位正常化。日本天皇保有台湾所有权，美国总统握有台湾占领权，美国总统有责任顺万国公法，实现台湾地位正常化。第二，遵守国际法，包含万国公法、国际战争法、旧金山和平条约。台湾民政府的立场：一，不使用暴力或武力，措施各种方法使流亡中华民国结束在台湾占领。第二，对中国实行政权
叫什么名？流氓中华民国政府推动事务，不合作也不配合。刚刚一开始甲大家讲的部分吼，我放较大个。吼，安尼有大字无？安尼有大字无？足大字个吼，来。台湾民政府的主张是根据历史，还是教科书，还是家己编的？开宗明义已经甲大家讲啊，依据啥？做伙念，依据什么？国际法理。那、这个国际法理的部分，就是在这里遵守什么？国际法，包含什么内容？万国公法、国际战争法、旧金山和平条约，所以第一点依据国际法理就是第二点的内容。依据万国公法、国际战争法、旧金山和平条约，让台湾国际地位正常化。那听我哦，哦，这是第二点在说明。第一点依据国际法理的法源就是在这里。台湾民政府的主张目标就是在这里，让台湾国际地位正常化。现在台湾国际地位不正常，所以我们要怎么样让台湾国际地位正常化？必须在所有权跟占领权方面得到厘清，不要签和。台湾是台湾，流亡的中华民国是流亡的中华民国，不要给清楚，卖个模糊化，不要再模糊化了。流亡的中华民国，你是流亡了。因为 ECFA 的签订，你已经跟对岸的中国、中华人民共和国，你们两边的中国人不会再打战了，已经讲和了。所以连战、洪秀柱过去那边跟中国人、中国的共产党开会，中国的一些高级干部，包括国家主席见面，有没有被杀掉？有没有？没有啊，两边中国人不再打战了、啊。ECFA 的签订，包括后面的服贸，这就是让流亡的中国人可以安心的回到他的国家，懂意思吧 ？ECFA， 但是这两岸的中国人 ECFA 跟占领区、占领地的本土台湾人，也就是日本台湾人，有没有关系？谁的事情？因家的事情，听有无？台湾是军事占领区，不是国家，请你爱记得现在这个阶段，因为怎样？后来这个台湾的部分就是要有日本天皇跟美国总统去做协调，要怎样让台湾正常化，了解吗？这是部分。这个阶段里面，占领区不能无政府，因为流亡的中华民国回去中国了后，才是无政府、无人在管，要怎样？回归战争法、回归旧金山和平条约的阶段，由占领区的台湾原来住在这里的台湾的住民，台湾住民不是只有山上哦。1945年的9月2号之前，所有居住在台湾的土地上的台湾住民有多少人？600万人。每个人的国籍是什么？大日本帝国的国籍。为什么现在会领中华民国的证件？为什么？因为在1946年的1月12号，中华民国当局那时候还没有变流亡政府，透过行政训令节参制第12/97号训令，改变所有原本拥有大日本帝国国籍的本土台湾人，全部把他什么用非法的方式，用违反世界人权的宣言的方式改变的国籍。因为每个人不能没有国籍，每个人的国籍必须受到肯定，不容许被剥夺。好，这是人权宣言15条里面重要的内容。待会有机会我会放2015年3月12号，就是秘书长夫人在美国华盛顿他发表的那个
记者会的一个谈话，有关于第二次控美案，第二次控美案是控告谁？中华民国跟谁？美利坚合众国，两个国家。为什么？就是我刚刚讲的，改变了原本日本台湾人的国籍，由大日本帝国改变变成中华民国。国籍的取得，请你要记得有三个步骤：第一，自愿；第二，意愿；第三个，合法。可不可以说，我打个行政命令下去，集体规划为中华民国？可不可以？啊，整期我有写一个 memo 纸写下来，我看到那栋厝国宾山庄足水的，我打在门口，明天开始就是我某某人的，赶快行政训令给打去。这是什么行为？强盗土匪啊！我有枪啊！我贴行政训令，让你敢不听话，明天消失。这是啥？白色恐怖228的现在来，在这种压制底下，美国当然会讲：哎，当时你们都没讲话，不对。当时白色恐怖强制的一个戒严镇压之下，有哪个本土他人敢出来讲话，马上就不见。最惨的什么？在景美监狱，遐山顶山坡面顶有闲，你去遐看麦，足济迄个石头挑、乱葬岗，里面埋的是谁？知道台湾国际地位的日本台人，受过日本教育的人，都埋在那边。还有哪里？绿岛，很多地方，甚至还有一些很多地方是埋在不知道的地方。清香，哦，像迄个杭州，我会记得伫这个教室吧，大家分享过，伫布袋，二八发生了，布袋这所在产生了霍乱，传染病，安怎镇压？蒋介石军队过来包起来，人拢袂当出去哦。出去买食拢袂用个，叫啥？枵死伫内底。啊，出去啊，路口架机关枪，你只要逃出来，断掉，少侠少掉，布袋事件。各位，你网站你可以去找一下。哦，在这种情况之下，这种总控之下，有对一个本土党人敢发表讲，我不爱接受做中华民国的国民，不要领中华民国的身份证，没有人敢啊，没有人敢抵抗啊，所以有没有违反人权？有，虽然是美国的军事占领地，但是受到美国宪法的保障，因为美国军政府它控制整个军事占领区，这个地方它的性质叫什么？独立关税领域，所以大家有听过 WTO、APEC， 什么叫做台澎金马？独立关税领域，为什么有独立关税领域？当时李登辉先生担任中华民国的领导人的时阵，吼，又甲秘书长 Roger Sisting， 哦，他问过，甲问讲，哎，林先生，什么叫做独立关税领域？哦，秘书长，李登辉先生知影，秘书长是啥？读政经话的，甲问讲，哎，什么叫独立关税领域？秘书长甲讲，讲。李先生，这独立关税领域伫战争法内底代表啥？军事占领区，军事占领区，所以呐叫做独立关税领域。就中华人民共和国来讲，金门马祖是独立的关税领域，但是对日本来讲，台湾澎湖是什么区域？分离关税领域。哦，这个给搬家来讲，就要大约调过去就好哈。好，回到这里。因为这讲有较深嘛吼，来，国际法、万国公法、国际战争法、旧金山和平条约，哦，但民众的立场会记咧，有要抗议无？诶，但民政府的所有东西明仔载来开刀，哦，抗议，蔡英文下台，要不要去参加？要不要？那不是我们的事情，各位，咱。只要先顾炸啥，伫遮，
这就是我们的武器，笔。我们写诉状，透过国际法，包括美国法院的判决，会当哪，予咱得到正港的公平佮正义。哦，毋是讲爱分枪予你，分刀予你，枪。但民政府有分刀枪予你哦，无啊。因为大家来讲，法律赢赢的一场，就是靠法律就好啊。甘需要甲人争，毋免，因为恢复占领、恢复战争阶段、战争法的基础，咱甲咱流亡来的政权有关系无？就分甲一清二楚啊！台湾国际地位就浮出来啊！啊，现在怎啊无清无楚、无正常？因为怎啊？男男做一顶，布啊甲韩籍做伙交一顶，啊，迄顶叫啥？韩籍饭还是乌啊饭？啊，听啊听有吼？乌啊甲韩籍分哦清楚，但是啥会当出做伙啊？为啥？人跟人之间，不管他从哪里来，为什么以和相待？因为他是不得已从那边来，我们可透过什么自愿、意愿、合法的阶段，像当时清帝国，伊割让予日本天皇的时阵，日本天皇安怎对他的？当地的清国的人有予两年予你思考，看你要留伫台湾。做日本人还是啥？餐地卖卖，转去啥做啥？清国的人，两年思考，哦，后来嘞，99%搁转来，剩几趴的人搁伫遐，较少数留伫转去做清国人，95%的人留伫台湾做日本人，爱听有无？我们是讲啊，我怎啊？渐渐话，所以流亡的中国人拢转去，你可以留下来，但是什么？你必须接受规划，因为头壳内底底迄物件爱转型。哦，头壳未上课之前，我甲有几个学员同心，咱有闲聊。现代每一个台湾人，拢发生一个足严重的精神病，什么病？人格分裂。这个病无药医，加透过啥法律，才有法度解救。明仔第一节课，透早第一节课，解读、解脱、解读、解读。潘讲师会用足详细的阶段引导，予咱头壳内底70多吨食即个毒的凝固，即个毒素排泄出来。讲师第一节课，但法律台湾，为对一个角度，带领各位入去台湾法律台湾的。世界就是透过法律，重点在这个角度入去。每一节课，各位你要记得，每一堂课都是重点。各个讲师透过不同的角度引导各位进去。我们每一个都是同心，大家要记得哦。我们不是说，讲师好像是神 ，no。讲师只是说在这里跟各位分享重要的概念。我们的概念还是源自于《新台湾论》。所以你心态上读书最重要的原因在这裡，哈 ，OK， 不使用暴力或武力，和平理性。哦，各种方法是啥物方法？重点对一句，这句是啥？法。使流亡中华民国结束在台湾占领，就是让流亡的中华民国恢复正常化。那占领嘞，交予美国来占领。所以这banner内底你爱记得哦。这个横幅叫做 banner， 一滴战争法内底有两边哈，代表美国总统、美国国旗，代表占领方哦，这是占领方征服者，征服者是美国总统，占领方是美国军事政府代表哦，过来被征服者是上日本天皇。哦，这个都是国家法人的代表，代表日本天皇的日本国旗，在战争法里面，它是授权者，也就是美国军事政府，它是代表占领方，被占领地的人民组成的
政府叫做什么 ？Civil government， 哦 ，Civil government， 所以这一面旗帜就是被占领地的人民组成的 Civil government， 叫做什么？台湾民政府，哦，所以台湾民政府是政党还是政府？是政党还是政府？政府，哦，所以你这样讲政党代表啥？不清楚，哦 ，government， 什么叫 government？ 有啊。政党安怎称呼 ？Party， 民主进步党、民主进步党 ，Democracy Progress， 政府吗 ？Party， 你网络你去查一下。而且民主进步党前面要还要加什么？流亡中华民国民主进步党，因为中华民国是什么？流亡政府，它的宪法呢？流亡中华民国的宪法，它可不可以实施在台湾？不行。流亡中华民国的宪法180多条里面，没有一条讲到台湾澎湖的 sovereignty。什么叫 sovereignty？ 完整的主权。开罗宣言它讲的内容叫什么？很像看到人家院子面长出来的苹果。可不可以去摘啊？三个人，然后跟屋主输赢，啊，要输赢之前讲好啊，我正要拍赢哦，黑定五，黑定耶，黑定耶，黑定耶，可以吗？那个苹果可不可以摘？摘的叫什么？窃据、偷拿、偷摕啊！人个种个水果，伊虽然摘出来，为像我会用去卖无？袂当个哦。那叫做饕餮哦，没有授权的东西不可以拿，在法律上很重要的概念。哦，你要上洗手间去上洗手间，有问题课后再来问。好 ，OK， 不要紧。没有授权的东西不要拿，没有授权的事情不要做。哦，台湾民政府的包括那个身份证怎么来的，讲师跟各位啊点个影片让各位看哦。我们回到首页，那这里就有了申请台湾民政府的身份证。点下去，这里有一个影片，哦，这个点下去哈。这是秘书长在2011年的12月31号忘年会的时候，哦，接受那个电视台的访问哈。看，今天12月30号发放的身份证，来，我们看文字就好，哪一个单位发放，多少人，来注意看，头一次发的身份证是1000份，主管单位是2个，哦，一个是美国军事政府，另外一个是台湾民政府，哦，那这一次是由6个州，当时是6个州的州长来发，哦。这个影片不用拍，网路就有，哦，你可以点来看，哦，这个10月31号就是忘年会发的身份证，哦，那身份证呢，这个 logo 就是美国军事政府占领台湾，哦，的代表旗，那这个标志呢是台湾民政府，哦，这个圆就是日本天皇的土地，所以这日本天皇代表日本天皇，哦，就是那个大圆的部分。这后面这个号码，哦，所有的人号码都不一样。那这个号码是谁给的？注意看，哦，谁给的？美国给的，美国哪个单位给的？注意看哦，美国的国家安全单位给的。哦，那红色的身份证这个字号呢，是沿用现在我们拿到中华民国国民身份证的字号，因为什么？因为是主要占领全国管理这片土地上人民的编号，叫做身份证编号。哦 ，OK， 有授权哦，美国政府已经授权台湾民政府发行台湾公民身份证。什么时候同意的？2011年的8月份，根据什么？台湾公民权利法案。哦，看到了哦。OK，
什么是台湾民政府？我们看到这个认识这边哈，那里面就有内容了。大家再点来看哈，这边后面有写很多。哦，1941年10月7号，奇袭美国夏威夷珍珠港开战，哪个国家？大日本帝国。那日本也有出动零式战机哦，在哪里？看这里，哪里？念出来。台湾高雄哦，还有哪里？轰炸哪个地方？消灭当时麦克阿瑟带领的哪个地方？菲律宾克拉克空军基地。哦，这边有写哦。12月7号，1945年，天皇已经宣布实施明治宪法，所以台湾人拥有什么权利？来念出来。参战权跟什么？参政权。哦，所以1945年4月7日开始，哦，每一个本土台湾人已经变成日本帝国的人，哦，伊毋是殖民地了，哦，已经变成神圣不可分割的领土。所以台湾人呢，拥有参政权跟参战权，哦，会用参加战争，毋是叫做军夫啊，哦，哦，所以在讲说，台湾是军夫，那是在1945年4月1号之前。去参加战争叫军夫，但是1945年4月1号，这时间点真重要哦，请你爱记嘞。这时间点呢，伊是日本帝国，包括现在日本，伊一个新的年度的开始，4月1号，新的会计年度，那新的公司成立日，还有什么？新的职务，哦，公司职务 的接任也是4月1号，还有什么学校的开学日也是4月1号，哦，这4月1号是重要的一个日子，哦，那现在市民上在说的愚人节，那是对一个国家的日子，请你要记得法国的愚人节。各位，每一个国家有没有在过泰国的泼水节？会不会泰国的泼水节列为全世界的国庆日，合不合理？合不合理？有人过泰国泼水节，只有泰国人才过啊。愚人节谁过的？法国人在过的。那是我们日本台湾人的节日，是还不是？两个不要混在一起。哦，像中国人的家里的事情，哦，毛泽东跟蒋介石国共内战，谁的事情？中国内政。跟我们有没有关系？无啊，迄因家的代志啊。咱家己厝内底的代志啥？我们原来的台湾总督府因为战败，被美国军事政府压制。听得懂哦？所以管理台湾澎湖的行政管辖权，依据战争法要交给谁？由人民所组成的政府叫什么？台湾民政府，台湾 Civil Government， 依据战争法，哦，所以这部分大家要记得，哦，所以呢，在1945年4月1号，依照万国公法，台湾已经变作啥？日本天皇的啥领土，哦，日本天皇不只拥有什么管辖权，也开始拥有什么台湾的主权 sovereignty。 因为日本天皇根据万国公法，透过皇民化，皇民化就是教育，我每一个台湾人会晓讲日本话，看有日本字，会当遵守日本宪法、日本法律，所以呐，正式伫1945年4月7日变作日本的臣民，日本天皇的臣民，而不是只有国民。那现在日本政府呢，是由人民所组成的政府，它性质跟 civil government 一样。哦，所以他是不是原来帝国政府不一样？政体无同，但是国体有变无？国体日本跟台湾跟琉球的国体依然是日本天皇的日本帝国，所以日本帝国没有灭亡，没有。今天你来上课，重要的价值在哪里？你已经了解到了，日本帝国没有灭亡，没有。为什么？来看到左手，你的右手边，我的左手边，来看到那边。这两幅图是2010年9月8号，台湾民政府在华府举办酒会的时候，
由美国政府的代表将这两幅图透过参加酒会的台湾民政府的同心把它带回来，交给谁？交给秘书长。那秘书长在2004年研究台湾法理地位的时候，发现原来跟他的研究非常的符合。为什么？日属美战，这个就是台湾国际地位的重要的四个字，日属美战，也就是台湾民政府主张第一点，日本天皇保有台湾所有权，依据什么 Shimonoseki Treaty 下关条约，美国总统握有台湾占领权，依据什么旧金山和平条约，条约跟条约非常的清楚，是不是开罗宣言 ？No， 是不是台湾关系法 ？No， 台湾关系法是美国国务院、美国国会跟美国国防部透过台湾关系法，友善的对台湾这个地区的人民建立的一个什么关系的法案，就是说这样的一个法案就是让台湾跟美国一个良好的互动，懂意思吗？会不会废除？不会。因为根据旧金山和平条约，美国的国内法就是在美国宪法架构底下，美国国内法叫什么？台湾关系法，懂意思吧？台湾关系法法律位阶比较高，还是旧金山和平条约法律位阶比较高？谁比较高？想较管？我再讲一解啊，自然法、万国公法、国际战争法、国际条约、旧金山和平条约、美国宪法。美国宪法里面的国内法、台湾关系法，想他管，台湾关系法他管，是旧金山他管，旧金山和平条约他管，所以爱给嘞，保障占领地本土单人、日本单人的条约是啥？旧金山和平条约，而不是台湾关系法，因为台湾关系法是美国的国内法，要记得哦，它是。建立美国跟台湾之间的关系，由美国国会三读通过，不会废除。今年要记得，不要想说，欸、以后、要废台湾关系法 ，No， 不要有这种想法，我、要记得。OK， 好，那注意看哦，美军在日本投掷两颗原子弹，终结战争。那依据分配占领，日本本土由美军占领。琉球呢交给谁？联合国托管。然后最后在1972年，美国总统尼克森，哦，跟那个日本哦佐藤荣作哦签了一个那个托管，就是将琉球交给现在日本政府来托管哈、哦。那日本台湾呢，则由交给美国占领，再交给谁？蒋介石。他所带来的中华民国这些官员代替美军占领，那到目前为止，台湾国际地位有没有清楚？不清不楚、哦、所以这一部分里面有看到、哦、那民政府的部分，看到这里哈、哦，咱看到这简报的部分，注意看，民政府唔只干台湾有哈、哦，来注意看到这里，由占领当局。所成立的当地地方政府可以是在地人民的什么 civil government， 就是征服国的殖民政府，哦，并非占领国宪法所能管辖，而是由军事政府来管辖。哦，这节大家看一下，占领地如果是割让取得，则军事政府移转管辖对象有可能是殖民政府，或者是在地人民的民政府，但是由非割让取得，各位。台湾是不是割让？不是，台湾是军事占领，不是割让。所以呢，军事政府移转管辖权要给谁？民政府。哦，所以战争之后占领地的军事政府的移转情况，来我们看到这里，1950年7月1号，哦，成立的什么关岛哦有限度的民政府。再来是哪里？菲律宾一样。哦，在这里，1934年3月24号，哦，菲律宾有一个民政府。再来哪里？波多黎各，这是在美西战争之后占领，然后割让。哦，再来哪里？古巴，古巴也有民政府。
在哪里？南朝鲜，也就是现在后来的韩国，有一个哪里？看到这里，什么名字？南朝鲜民政府，在哪里？北朝鲜。这是谁军事占领？苏联，所以成立什么？北朝鲜的民政府，就是现在金正恩，金日成这个上面这个部分，金正恩上面的嘛，他爸爸，甚至他爷爷，整个下来的一个传承，这是北朝鲜。在哪里？琉球群岛，琉球哦，琉球关，哇，那有啥？民政府在什么时间点？1971年6月17号签订，那美军交回日本，变成日本的冲绳县。台湾呢？太平洋战后，日本放弃管辖权，有没有放弃主权？没有。由中华民国代理占领，是实际上是蒋介石代表。那1979年之后该谁？台湾当局，也就是流亡中国在台湾的政权，占领到什么时候？到今天为止。所以 这部分你要认识这些内容的话，台湾民政府的部分你可以点在这里来看。好，我们看到首页部分，8月1号，这里有继7月28号台湾时间美国向美国最高法院宣布放弃对台湾民政府控告美国案的控诉抗辩，看到没？美国政府已经向美国的法院放弃对我们台湾民政府控告美国这个案子的什么抗辩权，已经放弃了。那8月1号台湾时间，中华民国也向美国最高法院宣布放弃台湾民政府控告中华民国非法更改国际案的什么抗辩权。什么意思？美国甲中华民国对台湾民政府根据1946年1月12日非法改变本土台湾人日本帝国的国籍，改变做中华民国控告的诉争内容，完全同意，所以放弃抗辩权，不变啊。放弃什么意思？同意默认了。来听有无？所以会当轻彩改变占领地人民的国籍无？可不可以？占领不得移转主权。初级班重点第一点，占领不得移转主权，意义就是讲占领地以后所有权证的拥有人，原来这个所有权未当转让，神圣不可分割领土，尤其是台湾，台湾是上的日本天皇。所以会当交予中华民国无？未用的。美国家己提起做51州哦，也不行，因为台湾澎湖是谁的？日本天皇保有所有权的地方。谁在控制？因为美国军事占领，所以什么？占领者的意志视同什么命令？占领者的意志代表法律，代表命令。爱遵守无？爱，全部伊控制啊！所以你爱遵守上受权者的意志。台湾民政府的授权是谁授权？刚刚影片有看到，谁授权？美国军事政府已经在2011年8月份授权，由台湾民政府发行台湾公民身份证。听有无？伫遮授权的概念，台湾国际地位正常化之后，要回到日本天皇保有所有权的架构，谁要授权？我们做任何事情要问谁？爱问红家桌顶，问上，咱家己厝内底爱问上，问祖先，了解哦？规个日本的爱问上，日本天皇。各位，你有了解一个新闻无？日本天皇当时要退位，2018年要退位了。谁要接任？德仁殿下。各位我来讲，包括日本的靖国神社，今年8月15日，赶快要过去靖国神社参拜。为什么？日本的亚斯古尼靖国神社内底
有39,100名的本土台湾人排位伫内底。为虾米？我头下有讲，头下熟捌台湾民政府的内容是有头一点有无？1945年4月7日，日本天皇甲明治宪法实施伫台湾时阵，每一个台湾人会当啥？参政权甲啥？参政权会当参加战争，会当啥？参与议会，包括讨论，有参战权也有参政权，是不是一样的？跟日本帝国的臣民一样。我想要了解哦，所以39,100名的日本台湾人的战士，战争死去啊，排位放在忠烈祠，还是放在靖国神社？当然是靖国神社。忠烈祠是啥的？流亡中华民国的。所以内底放啥？黄花岗72烈士，北伐战争死掉的中国国民党党军的军魂。有没有本土台湾人啊？尤其是台籍日本兵，有没有灵位放在里面？就是没有。所以高雄那个逆上，不只是在高雄的公园自焚。国共内战，你把占领地日本台湾人抓去做你中华民国的阿兵哥去打国共内战，安尼对无？违反战争法，像你爱记嘞。台湾民政府举出中华民国当局所触犯的4项战争罪，请你写起来。第一点，1945年10月25号，它叫做交战国军事占领日，根据战争法，根据一般命令第1号，也就是麦克阿瑟他所颁布的，谁授权？美国总统杜鲁门授权的。中华民国的蒋介石，他只是指定蒋介石这个人派他的占领的军队来帮美国办一件事情，军事占领台湾。所以他把他宣布10月25号叫做光复节，台湾光复节，不对，他叫交战国军事占领日，这个就是违反战争法的战争罪。第二个，在1946年1月12号，透过行政命令《截三字定义1297号训令》，改变所有本土台湾人，也就是占领区、占领地人民的国籍，违反战争罪。第三个，在1949年年底，征召占领地日本台湾人的男性去当中华民国的兵，有没有违反战争罪？违反战争罪。第四个，将日本台湾土地上的国产跟人民的财产接收变成中国国民党的党产跟私人的财产，违反战争罪。军事占领占领地，经济战争犯，占领军伊爱保护占领地人民的安全，爱保障伊的幸福生活，保障占领地人民幸福生活跟他的财产安全。想想看，帮美国办好军事占领的中国国民党蒋介石集团，他有没有保护占领地日本台湾人的财产、生命、幸福、安全？有没有？没有，是不是违反战争法？这4条战争罪，罄竹难书，要不要清算？谁清算？国际战争法庭清算，谁要处理？美国，是不是台湾民政府要处理啊 ？No， 美国一开始没有把这个事情做好，他现在要赶快把事情做好。有没有在做？已经在做，做很多年了。现在内湖金湖路100号有没有看到建好了没？新竹乐山基地铺爪雷达铺设好了没？铺设好了。各地的美国学校开学了没？
是不是开始扩建建校，甚至开始招生了？当然，台北市美国学校有。好 ，OK。桃园、林口有没有美国学校？有。高雄美国学校，为什么建那么多学校？我们知道现在小孩子少子化了，减校，甚至学校灭了，偏偏美国学校一直在增建，增了很多校舍。为什么？为什么？美国的阿兵哥是不是会带他的小孩来这里读书？为什么突然这么多？是不是阿兵哥很多会进来，带着他的妻儿来这边住？小孩子读书要不要有个地方让他读？要不要跟这里一起读？当然没有啊，当然是读什么美国学校啊。啊，懂意思了没有？看到这么多实证的例子，哦，占领者跟被占领者。在这堂课给什么大家有个初步的一个概念，所以大家注意到，现在十分钟的时间，我放了影片，就有关于那个身份证的，这个就是这一次放弃抗辩权的那个内文，你看这里，这就是美国司法部那个法院 Supreme Court of the United States， 这个网站，来看到这里，这里有，这写什么？Roger Sisling， Roger Sisling 是谁？是谁？秘书长，来注意看这里 ，Roger Sisling 的问题，有讲说，这上面没有写台湾 Civil Government，OK，讲师马上回答你 ，Roger Sisling 就是代表的是台湾民政府的代表是谁？秘书长，因为美国司法部呢，在2012年的 July。31号已经透过往来信件加速的说明 ，Roger Sisling 就是秘书长代表什么？台湾民政府的代表哈，这是哪里？美国司法部 ，United States Department of Justice 哦 ，Criminal Division Office of International Affairs 哦，在哪里 ？Washington D.C. 就是华盛顿 D.C. 哦，看到这里。信件的抬头 ，Mr. Roger Sisling 就是罗杰林志森 Roger， 职务是什么 ？Secretary General 秘书长，哪个地方的秘书长？看到这里，台湾 Civil Government， 这个就是台湾民政府在美国华盛顿1250号的那个地址。你看到这里 ，Dear Mr. Lin， Thank you for your letters of April 20th, 2012, sharing your views of the legal status of Taiwan. 就是，谢谢林先生，你在2012年的4月18号，也就是旧金山和平条约生效日纪念日那一天，来分享有关于台湾地位的法理论述。这就是美国司法部的一个签名，他书信来源的签名。这边我们看到 ，Mr. Roger 先生就代表什么？台湾 Civil Government， 这样有看懂了吧？这就是台湾民政府跟谁 ？United States 跟美国。什么时候？2017年的7月7号。这底下的详细的内容，各位你在上这个网站去看。这上面就有了这个案件，看到这里 ，Number 17-48, 17-49, 大家去看一下这个案件，还可以印出来哦。这是不是一个印表机？有没有？可以印出来哦。OK， 好。稍微等我一下啊。各位，你上课影片，你可以在这个网站 YouTube 看一下 YouTube 这个网站。这个网站你可以在搜寻这个地方，打上台湾民政府影片。这个网站，你就搜寻这里，打上台湾民政府。影片，反正就可以看到这里。
这上面这里有个订阅，你按下去，哦，有新的影片上来的时候，会透过手机跳脱的视窗通知你有新的影片出来了。这个底下这个是就是现在上课的直播频道，哦，那官网呢在这里就有了，哦，来大家看一下，哦，这里就有了，有没有看到台湾法理学院课堂直播？哦 ，OK， 好，那我们看到这里哈，点上面这个台湾民政府影片，好。那这个地方，美国在台协会美国人在南台湾的足迹，这个哦，大家找时间去看。这个上面呢是上一期，就是上礼拜六的初级班的影片，哦，一共有八个，哦，这第一堂到第八堂，好，再来回到上一页，这是高级班的课程，哦，第一堂到第九堂，哦，这是课程内容。那有关于身份证的部分，来我们看一下。本展览尝试从人们的记忆。影像，好，来播放清单里面就有，点播放清单，我们看到里面这里，这里，哦，身份证来，精彩的来了来看看下诶，伊去人诶国家诶海关，敢有需要安尼？甲人证甲大粒官、细粒官，爱无？就是有问题才会安尼，这就是无正常诶状态。刚才要入去联合国的困难啊！有台湾网友到日内瓦旅行，打算参观联合国欧洲总部，想去纪念品店买个联合国马克杯，在入口处出示中华民国护照，柜台人员看了看，却说不能用，问他有没有身份证，甚至说出台湾属于中国的一部分，请拿出中国护照或是中国身份证就可以进入，让他觉得被严重歧视。将事情经过PO上脸书后，已经有上万人分享。联合国欧洲总部是很多人到瑞士日内瓦参观的地点之一，但却有台湾人被拒于门外。网友蔡小姐在脸书po文，9月15号下午。当时，2015年9月15号，3点多前往联合国欧洲总部，柜台人员看了他的。要做什么？买个联合国马克杯护照，说这个护照不能用，你有身份证吗？看完身份证才说联合国不接受他的护照和身份证。蔡小姐很纳闷，明明8年前就用同一本护照参观过，怎么现在就不行呢？对方口气更强硬了，说台湾属于中国大陆的一部分，如果他拿出大陆护照和身份证才能够进去参观。他质疑一个台湾人怎么可能有大陆护照，感觉备受屈辱。怎么现在就不行呢？对方口气更强硬了，说台湾属于中国大陆的一部分，如果他拿出大陆护照和身份，给中华民国的护照，是不是中国人？是不是中国人？中国人啊！爱本护照基本上伫国外是无妨承认的，当然爱摕当个摕啥正确的，什么护照？中国护照或者是什么？中国身份证，现在有一项很好用的，什么用？台胞证，哦，你拿台胞证就可能可以进去了，哦，因为这代表什么？你是流亡的中国人，哦，只有台胞证，因为台胞证像话咧，中华人民共和国发的，但是那一本绿色的护照就不能用了，哦，身份证才能够进去参观。他质疑这个影片哦，时间的关系，大家等下会记得来看到这来，看到这里来，你顺便做笔记哦。来这边，台湾民政府的影片，这个你有订阅，然后看到这里来播放清单，一开始点，你点进来就是这里，对不对？好，看到这里播放清单，点下去，里面就有了，这底下就有。那有关于那个国际记者会的部分，这里就有了。
哦，这个是五月份的国际盛会，大家有时间点进去看哦。因为时间关系，今天课上到9点为止哦，谢谢大家。